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骨头？要不要吃？你得学会啃骨头啊！你长这么大还不会啃骨头，羞死了！你那就两个缺点：第一不会啃骨头，第二不会怼。弟弟都会，来自己拿着啃。人生闷气啊，你自己学啊，拿牙齿啃啊，你是狗哎、欸。